腿排。好的嘞。台高公，你抽风一张血就进呢。你吃了1斤的，一定会有报应的。可是你要怎么用主持天数啊？哎，对，不然给他们这样练习啊。对，给他练习一下。他本来想说他自己已经下班了。我已经登出了。哎，师傅，待会这一人不给我们5片，说不过去。一定要的。今天讲不是甜椒哦。对。哎，冲朋友哦。伊让你讲吼，假是又让还又奖金的哦，这件事有讲到吗？你很喜欢搞错女生哇，你看讲谁？也太少女了吧？对啊，那用做啊，就少男心爆发出来了。该不会你也是喜欢哈罗？他喜欢美少女战士啊，原来是这样子啊！ I need help. 而且哪一位 Chef. ？Younger and older. 哪有 younger and older 啊？你看北江控，你一直在调皮呢。Older。啊，表妹走在表吗？这个还在等一哦下，。等一下哈，等一下。但是厨师帮我，不是我帮厨师。你要帮我吗？因为 Hello， 各位電視機前面嘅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！還有所有現場嘅鄉親朋友，大家好。保養薯坤，一家之主感恩你主。還中馬票。人家說哈，這個越晚越嗨，哎，越夜越美麗。就是跟我們一樣。俺老公，一家之主深夜版的嘞。哎，你刚苏豆，你好像特別喜歡深夜場。我的左邊的耳膜幾乎要破裂了。你是已破裂吧？對啊。Has been 要完成式的部分。你說我真的右耳聽比較清楚。我剛剛講深夜版，緊跟大家會緊跳，會有一種興奮的感覺。對，腎上腺素啊哎。好啦，唔過呢，我來講咯，真嘅很難得都要到 V 嘅。等一下呢，你就來尋送一下3萬一到 V 嘅押金。他們都有介紹，我們沒有真的看過啊。對啊上一次你不是拍了一個很漂亮的月亮？對，剛剛講今天出了個押金啊，還有貴家台詞然之外，都會並改組成動體片。都可以露片一位啦。對啦，它就有攬出了一片總普世哦。哇，好，看有一些強誒。耳膜又破了。先來分享一下，今日嘅評審欣賞，提前來分享到給下森之師傅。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要興奮一點吧。大家好。我們談下聊片係天佑鳳師傅。大家好，我係寶衛，大家好。哇，他很強柔，還有 gentleman。大家可以嗨啊，你不要再嗨了。對，我這邊已經哈什麼？好，那頭毛呢？剛才保留我自己的上蓋最美的。對，你就做你自己就好。好好，那就是這樣。好，謝謝。那下來分享到來自調分嘅鼓手，分享到秀英姐咯，欣盈姐分享。老朋友又見面咧！我看到右邊都開後上嚟呢。係啊。我看下攬出了一片係動力學嘅師傅哦，佢係來自後兩嘅醫線黨李仲基、洪佩岑，歡迎歡迎！哎，我剛才真的聽成侯佩岑。侯佩岑呢？就是。好啦，現在我們看下，誒呢兩位姐姐好，調分來未哈？現在我們一下調分要有推薦嘛，嘅好高好深好料。大家好，頭分有好料嘅潤膚山水區，還有長長嘅5年嘅頭髮，歡迎鄉親大家來留神髮。永福山水區係嘛？對，福區呢應該東江應該沒有好食的傳統吧？有客家料理，客家料理。欣盈姐呢之前有來過，幾多年前呢？她2年前，6年之前來的嘛哈。今天一定沒問題，因為她最有愛心，她是我們的特教老師哎。還有對啊，對呀，唔會驚啦哈，唔會，一點點緊張。啊，還會緊張哦。他是怕你講話太大聲，這個。這倒是。哦，除了解下小嘅之外，我看下後兩兩片，韓國嘅推薦下係好食嘅東西。牛肉鍋。牛軋粽啊，所以它裡面是凍體片，係叫牛肉麵。它有很多料都可以加進去，都可以額外點的，就是一個鍋。哦，牛家莊熱天才貼我去食看，因為除了解下講，配上牛肉嘅料理之外，啊最特別就係加醬，係用豆腐魚來做醬料。哦，對不對？很特別的一個。腐乳醬啦，哈，啊唔過呢，也就小叫按到啊，行喺好好的比賽哈，有學姐，還有這個仲普師，用下來表演一下踢館嘅挑戰。手下丟起來，兩嘴要用粗排嘅方式，熱天菜式嘅調味老食材，撒定我哋寒天嘅時間地度，完成自天嘅料理。真來兩嘴會丟出乜嘅想唔到嘅好明星呢？最精彩、最神奇嘅比賽，啱時就開始咧！
哇，按不调的时间比赛当中，心情看完样，你感覺到啲涼風？有诶，總算機會直接有風誒。係啊，希望等下去到派區之後，心會涼踢。好了，各組先派出一傘來抽一下好不好？我們派出鐘宇姐，準備好了。箭頭三條布，箭頭三條布，箭頭三條布。啊！屁股啦。來，欣姐站這。啊，等下我們選的時候不要給別人看到，好，不要亮牌哦。好，來，像現在哈。我本大家看到，這個冇跳橋呢。大家都會忍不住哦。對啊，導彈風吹今天做的料理係嘛嘅？民主黨在搶快拍，可以。炸熱狗，還有狗皮耶，也係有沒有那個夜市的嗎？對，哇，我有包的。哇，我經紀人昨天還說他要吃，所以等下就來搶一圈。大家下來。唔怕看一下配菜，搶菜部分係嘛嘅？四季豆，四季頭 OK 啦。希望是一個紅燒或味噌。這有什麼不行嗎？配色都配好了。那這個就無顏色嘍。看一下豆帶係嘛嘅風味。沙茶。讚啦，做對啦。呢啲沙茶炒嘅四季頭要應該用手。做對，來，我們好牌，不要讓他們羨慕，我們先站過去。好，續好耐哦。平胸期啊，跟運氣啊，好嗎？不錯啦，要靠運氣嘍。那選兩張。好，那你選哪一個？你要選哪張？好。來，博謙搶魁牌。馬仔咧。葉克倫啦！你老太哥講，你抽不一張選一斤呢？你吃了1斤的葉克倫。海皮就你3血扎個棍蓋，一定會有報應的。好，來搶魁牌，搶色。好，海蓉。海蓉啊，天發現吶。哦。天發現。紅色搶魁牌。開牌。開牌。開牌。茄子。等一下，茄子組給他們懂乖。唔怕，來。哎，看起來我們這組比較正常。哎，都是你害的。但我跟你說，我緊緊好學，等一下又敢又你唔敢學到，全部不挨。Hello，我今天再吃1斤。你沒有分數啊？好啦，冇問題的哈。阿楊偉芳也可以哦，睇起來應該都做得啦哈。先來問看啊，風吹有信心冇？有，加油哦。好，攬住你一片哈。等一下看一下哈，男性荷爾蒙爆表哦，有信心嗎？有，可以當兵了。可以拜託你以後小聲一點嗎？對，音量轉小一點，剛才這邊已經耳膜已經破了，現在連另外一邊也破第搶鬥3次了。對，開場到現在。哦，好啦，不過這氣勢先贏人，馬上了金航體育館給比賽嘍。阿姐，你有第74副最好學跳嗰條，係用車斗切的，他超愛的。有冇萬年車萬年來報名誒？來抽採用幾個？係啊。今日我發2年冇來，有上嚟冇？以我當上哦，以前的關係冇。家看到嚟講民主，很記得愛嘛。我今天帶我的殺手嚟，係阿嫂嗎？阿姐，他有姐。上輩女狗劇係哦，你看憲法又買改變哦。沒有，冇呢。沒有爆紅。冇爆紅。你覺得我們倆有爆紅嗎？微紅吧，熱到有點面瘋瘋的。啊，等一下哈，你要抽菜，看起來四季頭到沙茶冇問題，這個用辦處理呢？用炸。回炸嗎？對。切狗長來鋪，也係出家來鋪。貴條的鋪。貴條哦。那個竹下面哦，下面有拿鐵。哦。其實哦，依家下去到熱狗世界哦，我看到2記又都失望呢。我以為是外面有薯條的那種。冇啦。我最愛吃了。氣死。那個太新穎了，你要吃自己去買好不好？那我們等一下個都轉來哈，先比掉一下哈。香港用你好。你好。葉克倫做的煮完叫嗎？其實總得咯，基本變硬哦。盤子對。哎，我咱講介下人就下基地哦，可以打乒乓哦。該又讓，剛才做得用泡誒。有些人會怕的話，可以加米酒。有加了，有加些米酒下去了。哎，一次吃1斤的葉克倫會有怎麼樣的狀況？什麼感覺嗎？就是一天可以連錄4集外塊。哦，所以你抽冰起來嗎？還味道涼，並不應該。你少來。味道要吃乾。但是緊緊莫學甜豆啦，因為我一次退冰太多，沒法吐。哦，那你一百蠻多哦。對啊，退冰甜豆了。現在買啊？
哎，该免蠕动凤片呢。哦，真的。但是要确定它是真的土鸡的，还是遇到还用豆腐做哎。安永帮你看了，血丝，哎，对不对？还有它有个系带。那佩晨懂黑上吼？记懂谁说的木嘛？3色8歲，不可能，你的皮肤也太吹弹可为破了就是拜 C 耶，你会走哪方面的套路啊？美容，难怪。难怪你的皮肤真的。对，吹弹可破。对啊，他们就都跟你讲，你的皮肤哦，像蛋壳强着，冻胖。蛋白肌吧？蛋白肌，不是蛋壳肌哦，蛋白。有人讲是蛋壳肌吗？没有蛋壳是不是？没有蛋白肌吗？还是了哈。等一下，最强调起来都那个番茄酱，嘿，那 tomato 哈，你先皮料一下，等一下主要要讲部分，像师傅来让你承受，好，好不好？所以你 tomato 的剩切还用半音哦，剩用分吧。切丁的。对啊，其实你5年来没有人看懂你眨眼是什么意思。他刚才是讲的是中文诶。对啊，主持人会讲英文有加分吗？因为我他们2个会帮你加分。哎，字幕会帮你扣分。对，那个请看这边。好啦，我们大家都做了哈。好，谢谢。哎呦，拍了，你卡摇来了。哎呦，两三个强下讲哦，厨师天数爱预备起。主持天数爱。哦，好整齐，我抢西方老师，西方的老师。西方请老师。来，你先看一下油温哈。对啊，上紧张的啊。你不紧张？嘿，真紧的，我看一下。我跟你讲，那个，你最好狗油该调味那我们嘞。的热狗人嘞？这里啊。哎，啊没有切哦。冇啦，系啊，都安奇怪呢。OK 的吗？不是，我们还没开。要选炸锅的，还没 K 哦。还没 K 吧哈？还没。好，开始。哦，切按用切的哦。哦，按酱。哦。辣椒姜妈线咯。对，是从来讲的。哎呦，他超爱狗油啊，因为他上虚见啊。这班嘛，还没有话外音问，这班嘛，哎，咱们你冲漂那个狗油哎，他来不及讲话。哦，啊，紧讲个沙菜重点的嘛该。可是你要怎么用主持天数啊？哎，对，不然给他们这样练习啊。对，给他练习一下。他本来想说自己已经下班了。我已经登出了。I need help. 而且哪一位 Chef. Younger and older. 哪有 younger and older 啦？等一下，你为什么要挖洞让我北这空，你怎样调皮呢 ？Older。咱们你冲漂那个狗油哎。他来不及讲话。哦，啊，紧讲个沙菜重点的嘛该。然后爆香哈，爆香可能卖火的时间又要过油时所在的。捞留意了。啊，等下冰水海时间，然后热狗放去煨时所在的。哦，啊，酱油膏。吃米通。沙茶其实不难呐。因为咱啊冻煎蛋，只是会烫而已。好了。哦，怎么出来？哎呦。哇，手脚安家哦。哇，很厉害哟，很厉害哟，很会哟，太傻逼哦。米通。好，水木不用起看它。你说是酱油的味道吗？好漂亮哦。叫啦。忘记啦。谢谢，安子谁？你给我青梅头哈。哦。好，那我们看来这边没有悬念的啦哈，就是得2分的啦。得2分我挺小吗？对，挺少。没办法，最多就2分。你有青梅头哈，青梅头。好了，可以的。好，青梅头。问题嘞。哦，你都炒落去的哦。哇，茄丝。听咱讲哦，客家这就是为酱色嘛，去上秀，姓邱。伊讲吼，tomato 是脂溶性。伊讲是另外炒下球豆。它一定要跟那个油炒，它的那个养分才会稀释出来。茄红素。对。所以该酱没有炒多哦。哎，所以你火是中小火。洋葱还蛮下去哦。还没。所以你等下不要表买的东西嘞，tomato 酱甜。tomato 酱。还有嘛个？用吗？就先别用吗？蒜条吗？你落去嘞。韩语汁最重要的东西还蛮好。我想看。调油。咩？太冲头。啊。哎。
开从头会变吗？哎，差不多了。它那个如果变的话，它前面会变黑色啦，我们给它保持比较漂亮的颜色。会变黑色吗？你说会，它颜色会变比较暗。师傅，我跟咱讲，哦，一做串烫哦，都会加10年的。那相信他哦。哦，有时候是配色啊，有时候有另外一种做法也可以。有的是会把它先煸过以后，它会有香甜出来。但是这个洋葱它本身是，你后背哈，你在煸过哈，它酱色较酱啦。那边是在先让去录一下，有腌一下，用酒。蜜酒会去掉一些腥味。啊，湿度有袂醉哦。哦。耳芒嘴、鸡心嘴。有道理，有道理。很爱醉耶。其实不标准的客家话讲起来还是有比较特别的风味。较神奇啦。我可能个酱有点唔老，等下炒落去以后，咁拍佢冇味。那个加一点诶。好。哎呦，这个水果。流糟皮啊。量不够多。可是你要点没用厨师在做。哎，对，我底下上多呢。对，我跟你讲，价钱有我的起眉头。不然给他们这样练习啊。对，给他练习一下。不然空的在哪里？附一点空间啊。他本来想说他已经下班了。我已经登出了。等下哦，以家自主5回忆來，英文嘅版本來，英文嘅版本來。I need help. Excuse me from the chef. 來，我搶哪一位 ？Chef. Younger and older. 哪有 younger and older 啦 ？White and green, OK？ 你是 white and green, OK？ 等一下，你为什么要挖洞让我？我北家空一直在跳机呢。Younger and more handsome。我就跟你说 white and green 就好诶啦。Okay, maybe I will like the green one. Okay. Older。然後萬師傅來做裙。好，大小這樣。這樣也好。好，沒有均必須勻哦。搶開始。你這樣摸好怪。摸了，應該刺激係軟硬度啦。對，哎呀，要看要什麼時候放。我應該感覺凍怪怪。呢個 older 嘅部分又係。調查。其實不用廚師幫我嘞。這個。因為是他沒心情了。冇啦，哎，阿邊講未錯啦，係啦。你要變嘛，做得變哈。哦，辣椒變哈。對。做得哈。對。啊，點樣做得變嗎？這個還再等一下。哦，等一下哈。那就廚師幫我。不是我幫廚師。你要幫我啊，因為我感覺佢前面是有點讓我措手不及。接下來你聽我熟透。對，不然真的很餓。再加一點。我剛才加很多，我剛才加很多糖了。有點很特別的味道啊，係啊。它加上那個很特別哈。係啊，就是不是就是本身嗰個茄子的梅頭。可能挑到下麼完整啦，還是我調油落去試一下。也可能係心情的問題啦，今天係心情的問題啦，心情的問題係啊。4、3、2，夜時間到。因為了為線上，佢凍醬食嘅，你幹嘛？有扭扭係感覺係所以你聽我熟透，熟透啊。OK。你做這個起眉頭看哦，哈。這個起。可以啦。差嘛，做得哈。對，很經過那個 older chef。對，煮起來有那個整個提升很多。有。好了，哎，你來倒酸了哈。現場馬上來倒酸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就試試看下鐵館有冇開米西卡站，對不對？好了，鐵館呢，其實料理都澎湃，佢有結合卵，又還有太子家，睇顏色字都好嘅熱口哦。先來試試看下風吹嘅料理。有個沙茶一種調到同蘸掉誒，而且你最愛吃沙茶的，對不對？因為我經常哦，喺 YouTube 擺啲喺度台灣嚟會嘅亞視哦，曾經有時候它熱狗兩下就做啲自家鹹那種口味，它有一種醬就是沙茶醬。真的？對。我喺底下擺雪咧，它那好食，因為佢有其他嘅配菜，因為佢配菜啊要四季豆、一蔥頭，所以一食起來唔單止會時下嘛，還有一甜甜嘅感覺。真嘅呢，一般來講，大家吃熱狗，它都會是tomato種嘅口味。
沙茶酱也好吃，面头冻后，面都懂后对啊哈。秀英姐，你这样买，你是酱酱的呀？好食，肚皮也好，哎呀，肚好会是压时间呐。因为唔是说讲用沙茶酱，对啊还用姜下落去做。沙茶冻百搭，比拖心吼，调味嘛炒得嘟嘟好。不过真紧讲食材哦，等下咱出嚟一片大家挨啦，非常期待，大家都食看。来试试看蓝水料理。哦，好食几个感觉起来，因为佢咬落去的瞬間哦，一三毛的時間哦，叫佢啪開來，蔓延出來嘅香氣。也給tomato醬的米頭，我知道師傅剛才講那錯，因為有落辣椒味，它的茄汁沒有加辣椒吧，獨有的味道。可是米頭黑孔，我們不要把它定義成茄汁的話，米頭會懂好哎，因為它可能辣椒蓋掉一點點本身給它的哦也給出響米啊呢，好吃。秀英姐啊，困真引肚皮耶！跟他放飯的時候，便當你冇食啦，冇打霜啊，好食的東西冇打霜冇大呢。手啦，係啦，牽住牽舌親情哦。介下來我講緊係非常好食，所以等下咁要哪隻偏選講哦，啊介下來樣辦，我熱生意來開起來，唔敢食，挨來食，要食醬嗎？哎呦，啊沒得吃了，冇咧。哇，我兩位真勁厲害哦。要用这种东西，嘿，一般呢家庭呢很新手就会种诶，有点像海陆双配的感觉。如何手度係介合爛，嘿，它又海洋兩行嘅，它的腥味本性是下衝掉，对，所以是故意去蓋過它的。一定要啦，要不然那个它海陆的两个味道太重了。英文加分题有吗？Excuse me， 那个我刚刚说 order，I'm sorry about that。很介意哦，很介意哦。我代表彭佩岑。侯佩岑，代表侯佩岑道歉。有啦，有誠意啦。有。等下就看一下到底要好也冇好咯。好來，甚至師傅搶本分數。哦，恭喜一份。等下看一下七師傅搶本分數。哇，走心了，還接近走心是啦，了。甚至師傅搶公平。好，我们分推那边分数呢，一个有师傅就用两个油，好，帮你锅两个四季豆、冻车、冻好吃，还有个洋葱，好，其实个冇炒到，啊，不过用油炸个粉丝可以保留它的水分在里面，好，吃到那个沙茶的味道有炒出来，冻香冻好吃。啊，南推那边较大众的地方嘿，佢个辣度就较重一丝丝的啦，应该糖醋个部分呢，你就会捞一点那个醋啦，还有个糖啊，帮你酸甜会较好，感谢。來談看一下七師傅嘅性感都係想乜嘅？今日當排什麼叫到五條啦，同一啲大家做緊茄子嘅部分，你講從一同一度，你做啲醬油落去炒過以後，本該撈個薑嘛做啲鮮，薑嘛做啲切油唔怕，油都係本佢炒，本該切紅醋煮下攪到，所以係營養個做緊番茄醬是用煮嘅時候，啊，因為點是講緊海龍啊，你哋做啲同下攪到。本嘅梅頭下呢一點啊，是比較配合嘅介下落嘅梅頭。唔怕各種問題，就嗌熱生意來開。好，你要開是不是？對。那你加3000塊給他。那算了。好，其實我有半間紅的去講，佢個沙茶醬梅頭全部都有表現出來啦，全部又融合在一起，好食啦，是正常的用品，行嗎？好了，體育館黑暗用唔過呢，你先來休息一下，也是壓時間啦吼。本身之師傅搶一下，大家做較澎湃地位哦吼，交俾你嘅身之師傅咯。師傅出題菜。好了，今半部呢，我來本身之師傅搶一下，帶來菜名係乜嘅？火龍果堅果炒飯。哇，火龍果做在那裡炒盤，對對。又買個食材。火龍果嘅部分呢，好就留不給打汁啊，我們給打汁就做對了。冇原汁嘅，好，還有個飯，好配色嘅部分呢，我就留兩個堅果，兩個堅果係綜合嘅，有水果，好，還有個核桃啦，好就低度，好，還有杏鮑菇，好薄秀、胡椒粉，還有這個是素的該肉鬆啦，好素鬆，還有青江菜、香菜，好，那等下呢，好，我會留兩個青江菜，幫你切一下咧。挑鋼拍。有問題啊問啊！要做得用英文問咩做得啦？英文沒得。你講出菜哦。啊，做得。哦，香菜。其實炒盤太尬味啦，炒飯很簡單啊，加個蛋啊，但是今天沒有蛋，奇怪呢。冇蛋。炒盤冇尬亂，咁做得選。它是炒飯，不是蛋炒飯啊。好，兩個杏鮑菇，好，終於不用下去。切丁。
好，就得加一点油嘞，好，就得不给加油，加油，嘞加油，加！太敢弄甜嘞。哇，姜你看姜色，看也太少女了吧？对啊，那用做啊，就少男心爆发出来了。该不会你也是喜欢 Hello Kitty？他喜欢美少女战士啊，应该是这样子啊。一两下就讲，跟果肉是从昨天到去捡到几乎对呀，都可以有好入味啊。可是我们这已经没有入味问题，因为我们非常多。很多的哈。慢点讲该好。你要请看 VCR 吗？你要做什么？杏鲍菇，下來，我幫你炒一下咧。炒通用版。炒多就個薑色，薑色哈。啊，有是凍薑的呢。冇，白色的呢。冇薑。冇哈，冇薑哈，冇薑。做嘛該愛加油來讓一炒。本意杏鲍菇應該熟成有分3個階段，然後第一個呢就本意就該本意出水啊，第二個呢本意收汁，第三個呢就上色安樣。等下呢倆就做得本意不用下去咧。所以你炒盤的時節上到加杏鮑菇的眼睛係嘛解？一方面佢嘅水分濃度，二方面呢，佢嘅香味就，一般了解金針菇會出水較多，所以冇建議炒到幾度。有啊，那個味道有出來。好，大概翻。冷翻。你嘅粉要變過吼，變過嘅粉好好炒。係啊。香港，我撈睇澱粉質破壞掉。澱粉質的吸收好少。下味減配嘅已經做得起啦。好，靚呢，大概爆燒。以前我用罐頭繼續下甜啦，較甜。咱做得加四色豆啊。四色豆那就多了。多了吧？靚呢，就做撈一輸嚟個火龍果進來咧。哦，這是甜的咯。甜的，好，幫佢染色一下。你還沒摸加水啊？冇。哇！哇，姜哦。看薑色，看也太少女了吧？對啊。浪漫子啊！看用做啊，就少男心爆發出來了。浪漫子。該不會我第一次聽到少男心的。對啊，該不會你也是喜歡 Hello Kitty？沒有啦，他喜歡美少女戰士。啊，應該是這樣子。這配色蠻像美少女戰士的。好，兩個一輸嘅調酒。佢加調酒哦。幫佢下面輸咧。這變酒紅色嗎？唔會讓用到嘅蛇芒嗬。係，還有染。應該係看嘅果醬嚟加幾多嘅時間用慢切料。慢慢嚟加。好，幫佢弄好來，佢就紅色，還有橙色。啊。大家要用過火龍果葉菜嗎？冇。懂少嗬。我有一點愛問係講，炒飯最重視就係它粒粒分明。你加果醬之後，它會按用扭果嘅。愛較夾炒，做唔得爆痛色。可是它沒有再加糖啊。對，它沒有加糖哦。有甜的啦。一定都係加調酒落蘸。有甜的。這是糖阿 B 哥的意思嗎？好漂亮哦。同埋佢攞幾按用鉗鉗啊？佢會塑形，較好塑形，就唔會散脫咧。佢按用不用下來就錯咧。那你要鉗落去的時間，它的這個旁邊要混掉油嗎？做得，水未做得啦，點樣做得？這樣呢，就不用一水咧，素鬆。哦，你睇食起來會凍素鬆哦。素鬆係用埋東西做的呀？太挑。好漂亮，這真的會少男心噴發哎。係啊。也就做得好，不用送來。你阿媽嘅入啊？兩個紅酸膜，紅酸膜裝飾也是。農家看到啦。對，韓菜呀，它可以直接吃啊。生菜啊，有。它可以直接吃。做生菜沙拉。好，好了哦。火龍果堅果炒飯。按鈕就好食咯。好的，這料理呢，本太起家嘅少女少男心都噴發嘅料理，睇下 Q 下來紫色看到咯。哦，好食耶！真係好食。火龍果吼，佢本身嘅甜味冇咁重，它是酸甜的果香味。加上這個，其實我知道怎麼搞加素鬆嘞，但講係素菜，還有個香氣。會越就當好食，而且吃到起來很清爽。這個夏天來吃的時候，你會覺得說較開皮啊呢。其實哦，睇到到啲哦，改個甜粉改凍球嘞，但我快吃完了。其實兩下都凍都係加不一趟哦，咖啡店，尤其網美那種咖啡店，
就在比看起来巧思下豆豆。我就看过用旺的姜黄的那种黄黄的饭，但仅仅像两种水风色啦，没有看过。动手啦，它有番茄的哈，或者是百香果的，有看过哈。我们是看过有火龙果哎，像你们2位少女，刚有爆发吗？有，应该有射出给那个恋爱的味道。哇，配成这个浮夸派的哦。我们是提白是做个火龙果的炒盘吼，整体的搭配上吼是有讲在杏鲍菇、老街、上海炒饭、那个青江菜，为做的画龙点睛的是个素的个素松，咸咸甜甜的动物是，师傅有个问题哎，那个利用别的水果可以下去吗？水果的话会染色，该不会较好啦？要给台湾吼，按都按咱们的水果，开起来都不卡地都没做来吃做款来炒饭，穷下落去来做料理。条件，你风水得到2分后，较排泄，马上就来进行最半米馆嘅挑战。料理大斗心，大家顾客都有算係自家嘅好美食。2歲愛啲限定嘅時間地度，用帶來嘅秘密武器，做出一出最戰鬥嘅世界料理。到底哪家嘅美食會較上癮呢？一家之主，叫下來大鬥心咯！你喺最半米館呢哦，先來看一看風水帶來秘密武器。你係乜嘅呢？怪師妹，怪師妹，馬啥做嘅？你做嘅對呀？幾多年嚟啊？呀，2年啦。2年lang嘅嗬，應該收銀機面會做怪師妹吧？會啦嗬。基本上呢，客家人都會做。係啊。客家人不卡式就全部切個尖嘅較多安尼。先問一下哦，用下切帶來怪師妹，我帶來最半米出料理出名的乜嘅？怪師妹蔥拌肉。松板豬，蔥板肉啱好食呢，當正貴呢，東南買，係啊，東南選豬文哈，對啊，一定要養啦哈，加一點得2分呢，排泄好，最半米館有信心嗎？有，加油哦！水母月館哦，喺糖講攬水哦，100直接得2分，對不對？直接逆轉勝。沒錯，沒錯。哦，今日帶來的秘密武器係乜嘅？私房辣醬，該不會就是你們店裡的招牌秘密武器？哇！既然佢係秘密嘅武器，就得多少講到地步有乜嘅原料啊、成分啊？就是辣椒、酸條、酒。要動動跟來到一點度，就係味道學了椒。有，是不是聞嘛都動好學？對，我們是那個粘在做客家潛艇堡裡面。講到安道嘅變法，今日要帶來個必勝關鍵的料理嘅名，菜名按到埋。私房辣椒破竹筍，破竹筍，破係加動詞。地類啦，油潑辣子啊，油潑的意思啦，係嗎？謝謝你。也是像肉醬啦，那跑東要走個潛艇堡嘞，咩啊？潛艇堡沒有帶來。水母魚罐糖皮來傅聰嘅精彩，有信心嗎？有，加油！我們可以一起幫你們加油。可以，有啦哈，有糖豆。現場馬上嚟都算3、2、1，搶開始嘍！都得開始了。宵夜你們都吃什麼？我昨天吃冰棒。我昨天也是吃抹茶冰淇淋。对啊，吃完就好吃。对，真的。所以你留啥？巨蟹座。对，真给。到底跟冰有什么關係啦？留啥？自己愛吃就愛用冰。好啦，啥了？要問他們嗎？問有沒有吃冰嗎？你今日買全班要買，韓國真嘅買都量太低哦。對呀。哇，姐姐，這個切松板肉有冇要切薄片？有看有 Q 感。其實我看有啲嘅松板肉，基本要用切多，用切過去哦。對。像那松板肉有逆紋啊，逆紋，它會燙比較緊的嘛。其實的口感還冇。可是因為你姐姐有吃粥溝味吧？你有製作過對不對？有。對啊，所以我覺得英國裡面有別有一番風味。差紅豆啦。對啊。基本上係好奇嚟講，你都有甜椒，有冇從電農強咗咯？電農醬哦。收銀機，該不會你吃下中的吧？沒。是從中的，這個中的係強色的，這個冇種了彩椒。啊。怪師妹中藥嗰啲，一tomato就係用白盤，對，很聰明。但是煮落幾口呢？沒做得。對啊，每頭又對到。對啊。好，我們大家再過來哈。好，加油咯！加油！哇，這邊煙好多。對啊，噴煙了。沒有，雲霧繚繞哎。剛才買個東西啊？你係綠竹筍。
哦，六柱笋，超甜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我怎么听到骨折的声音？佩晨，你在推骨啊？推哪？我好怕你受伤。啊，突突啪，special， special 哎 ，only for you。哇，新点心哦！来不及，刚已经扣2分了。我们看你同人家竹笋的细节地步就差不多。他们一点的汤米。为什么？哎，你要煮粥嘛？炒下去，它就会给它强的 V， 阿哥有一点涩涩的 V 会去掉，这会加甜甜。让我补充，像我哋个细米的细米水啊落去。本该煮熟嘛，基本下甜那个苦味去除掉。真的？洗米水，阿记的意思差不多系。对，因为洗米水也是一样，很早出来来不及，直接米下去。那请问会用桑米还用桑米就对的嘞。原来学起来耶，要给董春叶哦。我们还来大师学啦，按多师傅学。哇！我就发现到这里哈，在变下甜。有老师学。你不先炒肉吗？哎，对哈，你用啊？对，因为他在用蒜头，我要用等那个腌下来，嘿。所以你了倒出来蒜头有别过系嘛？嘿，放这个绞肉。麻婆豆腐因为什么？啊，酱啉送一样的。对，类似这样，因为这个绿竹笋它先甜嘞，其实它不用什么调味，就直接可以生吃了。就沙拉，哎哦，所以你改变食人往俩当酱汁啉送也是比较新，对，直接这样吃比较清爽啊。清爽清脆。啊，如果到里面吃的话，它是另外一种做法。今天因为是现炸的，迄阿婆一炸的哈，甲那迄3湾的阿婆一炸的，哎。酒醒太早就去炸了竹笋，很嫩啊。大概竹笋的细节哦，科普小教室，该睇我酱没，然后还有拜。哎，你们都知道。我们需要你科普吗？啊，不过博谦也是点到一个重点啊，而且这我们的从 MP 澳竹笋，对，会附的。俩头吹多，你要点毒血多吗？季节性呢，像下大雨的当季哈，它会比较多，嘿，落台水。所以你要串烫主要是肉嘛改是猪嘛改？对。冇菜蛋改种？冇菜蛋呢？创意料理。但是你有最熟路改种最招牌的菜啊。最香诶。那个客人最喜欢的就是梅干扣肉。哇！大牛。你怎么个今日最每一罐冇变做千金宝咧？较紧张啊，时间就冇啦，就冇时间带来。我只爱用，我们先暂停，然后等你回来，要不要？好啊。天黑了。好了，我们等下再回来哈。好，谢谢。加油哦！哇！你俩有参嘛个录吗？挑油糖酒。基本呢，啊蒜头面膜吼。有。哇，也给某公翻够不够硬呢？刚才炒饭应该留下来的。对，有对到。对啊，这边在做手工艺。哎呀，美术老师哦，有点漂亮哎。要 hip 的吗？哎呀，动特别的料理方式。湿的。要不要盖着？应该不用盖吧。所以你自个做怪事妹系认为。这个要不要先拿着？因为这个好吃。其实怪事妹炒牛啊没动好选。紫苏梅超好吃。它的叶子。也未。来让你体尝一下哦，上一集嘅来宾哦，伊两餐就讲，个果肉是从昨天到去剪到油油，都油好入味啊。可是我们这已经没有入味问题，因为我们非常多，我们超多哎。非常多的哈。慢点讲刚好。你要请看 VCR 吗？你要做什么？活带，没有，最大就240。伊让你讲吼，假使又让系越奖金的哦，这件事有讲到吗？有。你很喜欢广播时间吗？哎，师傅，待会这一人不给我们5片，说不过去。一定要的。先讲不是甜椒哦。对。还冲板妞哦。所以应该是今年等于熟时候了呀。还要放这个。很简单哦。啊，不也用杯啊？而且哈，我们这一次料理，我们不应该讲嘛，该那个什么秘密武器不明显的问题，太明显。我们整锅都黑，整锅倒下去，哎，全部不要漏气，全部倒。问一下，你等下除了怪事摸一个酱，它的味道它会挑嘛改？冇啦，还没发就用挑油膏，然后打落。哦，你看那一片番茄，好疗愈哦。对啊，有点密集。收银机。啊，你唔会先排嘿？你有先排吗？而且不用吹落去，省快当中。等冰落去，当然摆盘。哦，要摆盘的啊。你较好势冰啊。哦，还有插秧。
欠起來啦。哎，上擺經營節攞個語以後，叫人用班讓你小改了再節目啊，說服你來誒。因為我記向我講來幫忙當助手，幫忙哦，幫忙就一起來了。那我只問一個，伊讓你講吼，假使就張係就獎金的哦，這件事有講到嗎？有。你很喜歡蘿蔔女生啊？那上次上擺攞嘅時間係讓，也係偏手。讓哈，多攞一百。對呀，對呀，勢在必得哦。紅你窮愛窮。Yes， 他是沒有啦。哎，兩組嘴巴見到見甜呢。對呀，因為松板豬沒懂叫熟嘿。我沒動奶豬哦。啊，怎麼個甜椒嘞？哎，師傅，待會這一人不給我們5片，說不過去。一定要的。先講不是甜椒哦。對。哎，葱板牛哦。紫蘇梅，也可以。1顆紫蘇梅，6片肉。OK。2片彩椒。幾分熟？全熟。好的。對啊，豬牛還有不熟土哦。你會嗎？差點忘記了。馬上後哎，好，準備得獎感言哈。好。哇，台師傅，這很像那個魚香茄子。哎，蘆筍呢？辣椒這個超讚，有點像嗎？對，秘密武器哦。太多了。不會，因為我這個是那個朝天椒很辣。對，因為有的很喜歡吃辣。多添小心你的呼吸。對，有辣是比較漂亮啦。對嘛，對啊。對。哎，阿蓋不是說已經太多了嗎？太多了，還是往前拉。對。你有渠道講哦，你自家做的辣醬哦，然後其實其他間店去買冇強用哦。特點，我們是特點是沒有放防腐劑。佩岑，你做外國的做些係做那，就是美容相關的嘛。那你會自己下廚嗎？我會煮嘅孔肉，真嘅呢。孔肉我煮嘅孔肉係加辣椒的。辣椒哦，有的加辣椒哎。對，而且我會加凍豆嘅乜嘅筍條。哦，唐吉的凍喉血哦。哎呦，哎，它好了，它在等我們。啊，對，那我們要去倒數哦。差不多了哈。味道都有試過了哈。準備好給得獎的感言了哦。好。兩邊都要講一下。對。現場馬上來倒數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時間到，馬上來試試看下最杯米一關咯，哪部卡米西卡站的呢？點炒來食的最杯米一關的哈，你可以有精神哦，來試試看下風車料理。哦，有葱板用油焖咬起來烤，好好吃哦！真的超級 Q 的，而且你還怪洗米當煙味，對，非常入味。可能係有不用怪洗米咧滷嘅關係，好像肉質有含個 Q 誒。對啊，包含緊每一個是凍好食，冇好鹹嘅，知唔知？食到得滾。一酸甜味又做到嘟好，還有葱板油因為先滷過，所以都按單嘅時間處理起來用鹽梅。稍等下來，我是冷水了哦。好，唔會有壓力，因為我們要準備贏了。好，稍來學咯。哦，哎，大家先蛋搶雪雞絞肉，就應該辣醬啊，辣醬，還有花雕酒。魔怪，沒有發現啊，就是它酒的味道比較沉。它的香氣非常棒，而且呢，加個辣椒味醬，其實辣椒味醬呢，很提它的味道。大家一定懂茶飯，我在想哈，如果這個拿來做什麼御飯團，應該很棒。包在那飯吊麵、炒麵做的，然後外面包一層紫蘇葉，哦，那一定會超棒的。這個然後是大家都會做辣醬，但是它的辣醬真的有特別之處，真的很厲害。還有看你們的節目啊，哇，就可以多多的做變化，很重要，學習哎。還有配菜的選擇，因為佢本身的梅頭係沖掉，可能係鹹掉，但是個筍紅的竹筍、蘆筍、甜椒，在夏天吃就是比較清爽。希望師傅有感受到，等下就會看幾條評分咯。好，等下董金總誒，甚至師傅搶分數。哦，冷水一分。其實有點緊張，好感動哦，搶看他，七師傅，逆轉勝。我們的松板豬這麼好吃，甚至好，其實呢，外尾盤藍腿兩片分數係而家做順啊，
吼，因为最强势都会覆盖，啊，唔过佢处理到当好，就用那个米去煮哦，啊，佢个甜味整间当甜当好食，种的吼，虽然讲比较辣一点点，啊，唔过老了个竹笋强下是当甜当好食，好，所以我会分蓝腿那边分数，啊，凤腿那边把煮到当好食，哦，佢个那个梅啊，哦，切个哦，还有个肉哦，搭配起来，整件是一流个菜，啊，唔过我会分蓝腿分数还有。七师傅的建议。你看想法，其实红的真紧冻打松，佢用到安好的食材油啊，佢个常数是来讲吼，像喺底下做个松板猪，佢表皮意思哦，让个表皮的油脂稍微去掉，去掉系点，因为你冇去掉的情况之下，你做的用剑，剑本嘅该就该油香味，还有一个爆点在，应该是到一只爆点是该注油到松板猪，因为做咧浓每一条手啊，所以应该就讲，你用安好的食材。本去煎过，本该有个油香味，吃出来的味道又很难好。是正常用啦，关心要做到袂当吼，蒜的甜味又嘟嘟吼，是正常用点。但对其实讲吼，佢个炒个辣酱的，上个那对个做个麻婆豆腐的麻香辣，佢全部都有融合在一起。哦，全部融合到一起，也是就有搭配到个竹笋、绿竹笋，嘅味道系甜的。哦，你食到辣辣，搭配甜的哟。动有创意的感觉哦，嘿，做动好，希望两队都表现都等好，没有想到这杯米呢变成是平手啦，马上来颁奖喽！耶，恭喜恭喜！今天成绩已经出来，今天真的好紧张啊！一开始你得到2分，这杯米男队又得到2分，哎，你要动激痛呢！真的，来，公司得到1000元的牙彩金，恭喜恭喜！我跟讲，俩圈服很命中注定，你看，终于赢了，来，谢谢，嘿哦，真的厉害哦！金英姐天一拜来参加，然后睇下分享一下感想好冇？今日来是唔会紧张，但是看到大家同欢喜。你冇多紧张哦。我呀，你冇紧张嘛？看唔出。我呀，不紧张。要不要参加先对老太家讲一下？当新鲜呐，唔是说水果吗？火龙果。唔是参加安样的节目哈，我做到福岛加下嘅师傅火龙果，我讲啊专业就会去甲练习，有学习又有得到安呢。好，恭喜！好，接下来分享一下，家下世代行业分数的细节咯，差一点个心脏会跳出来咧。对啊，讲个花莲的乡亲，没花莲，哎呀，花莲人讲错，苗栗的乡亲，对不起。你看兴奋到这样。对，好在有那个哈平手。系啊，恭喜恭喜！谢谢。哦，接下来我用英文也系客位让访问呢。我来挑战客位。好，来，谢谢大家，今天所有的人都很辛苦，我也很尽力的在学客家话了。谢谢。今天哦，佩晨佢从头到尾都系第一时嘅节目效果担当。香港看到伊安有心转到台湾来，咱讲下做客家菜，这个值得真的鼓励啦。好了，今天系你一家之主天一拜嘅这个深夜场，怎么太去家陪你？这里安澎湃嘅宵夜哈，不管系讲吃辣的也好，吃满足也好，缺一个味道，麦酒。哎呀，吃宵夜没有配啤酒。我想讲，你节目 ending 我下感同就家的味道，这样有麦酒。好啦，真嘅你们也希望同好看同精彩，依家同好食咯。哎，所以希望所有的朋友积极都报名参加比赛哦。依家之主带你 Q 下来挑战哦，下礼拜再见，拜拜，